代电动脚底按摩加泡脚机，双效合一，功能加倍，只要10分钟，保健养生效果加倍。封闭式桶身熏蒸小腿，集中热气渗透肌肤，快速温暖全身，活络筋骨，消除疲劳。6组太极滚轮，仿真人手感按摩脚底，刺激脚底64个穴道反射区。经科学证实，脚底按摩是最佳的保健工具。采用双效合一设计，同时熏蒸，同时电动脚底按摩，可以大幅缩短泡脚时间，快速的排汗加排毒加排湿，双倍以上的保健效果。采用了高科技 PTC 陶瓷变频加热保温，运用自动加温恒温功能，维持泡脚最佳恒温约45至48度左右，活络血气，安全可靠。人体工学提手设计，底部4个活动轮，方便移动搬运；贴心排水管设计，方便倒水。草药盒设计，可以放入精油或者生姜片，帮助行血运气，快速的排汗加排毒加排出体内的湿气。机身一体成型 PP 材质，站上去也踩不坏，摔下去也不坏哦，安全可靠。新一代电动脚底按摩加泡脚机。